好，民众党开闸创党元老的速度很快哦，吼！上礼拜五的节目晚上才播出呢，隔天有人检举，然后礼拜天的下午呢，就收到简讯，那接着呢，电话跟电子邮件好像也收到了，慧蓉姐是不是收到了？早上，昨天下午确实是下午4点多的时候，我这样想起来，4点18分的时候是打电话给我，告诉我说他们会发一个 email 给我，然后会寄正式的 paper 给我。那是谁通知你？一个女孩子，没有说她是谁，然后电话非常的飘忽，很不清楚，然后声音也很弱这样子。后来讲完了以后，我就问她说：“那你怎么从头到尾都没有问我12月3号早上10点钟能不能去？”对，有没有空？她就愣了一下，她就说：“哦，那你有没有空？”我说：“没有。”因为不是我刁难你，是真的，我那天本来就有事情，所以我就没多说什么。那早上我一早就急着到办公室先去开信箱，那确实有一封信是在昨天的4点14分寄出来的，所以寄了以后才打电话给我。OK， 那为什么说你看了信之后大哭一场？你是有担心这个党是不是毁了，还是这个党是没有党纪到什么样的程度？我所知道的，如果今天有人检举我的话，那我是不是应该这个检举函是不是会送到台北市党部？因为我的户籍地在台北市，那应该要送到台北党部去。那党部是不是要先开会，然后去讨论，完了以后再送到所谓的中央评议委员会，是不是？中评会，对，中评会嘛，然后再发信给我，这是第一个步骤，我想的。另外的话，如果在信里面他有讲到说有8件的检举，8件，那你是不是要给我8张的检举函，跟所有的证据资料嘛？结果没有，就这么。那慧蓉姐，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email 跟简讯内容有差别吗？有，它不太一样。不太一样。那里面内容是写什么？他就讲说，第一点，他就是因为有8件的检举台端在案，所以希望我为了要调查维护的公正性，所以要用这个函来通知说明，希望我到案说明。重点他用了49条，根据49条，那违纪的案件是什么？那他是说我有对这个所谓的不实的人身攻击，那让这个选举人有什么样的名誉伤害？最重要的一点是说，违纪的案件是书面或者到场陈述是113年的12月3号上午10点，可是，在第2点却跟我说，收到函以后5天之内可以用书面陈述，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对啊，可以书面，然后又要你今天早上去。对，这蛮强。然后最让我难过的是，这是一个函稿，它不是正式的函，它是函稿。它是函稿，然后。更难过的是，连个官印都没有，谁寄来的？都没有。照理说不应该有那个稿，因为那个稿应该只是一个草稿之类的。对，这样也发给我然后再来，你附了3张的节目上面的照片截图，OK， 就是上礼拜五的节目。对，重点是这是11月28号晚上10点钟播出的节目。好，就算连夜做投诉的话。那也就是礼拜6早上收到，那么礼拜6、礼拜天，所以我才会礼拜天的下午6点多收到了简讯嘛。是，对，你说是。那请问你们有开会吗？你们是怎样开会？速度也太快了吧？那个是几乎是像是火箭一样的速度，超高速率。所以我有一点非常难过的是说，我好像打败了这个黄珊珊。我记得珊珊在审议的时候好像好几天嘛，对不对？他不是马上就出来嘛？对，我是那这个真的是没有，速度是超快的，这是没有纪律的一个党嘛？如果说 SOP 是什么？这个是 SOP 吗？对啊，我也想知道。那明明就有党章，我们虽然是一个小党，可是我们真的有党章嘛？你说照党章来，任何投诉我的人，请你不要害怕，我同意，我也尊重你们，因为这是你的权利，没有问题。对。可是我觉得党本身要按照程序来。对。所以这个程序显然没有按照这个原本的这个，比如说怎么党章嘛，没有。对。所以可能是谁的意思嘞？谁发号施令吗？这是很难讲。今天有人猜测，难不成是柯文哲下令吗？他在狱中可能都看电视知道。如果按照今天周刊又这样报的话，对。他是不是？我觉得他是不是想羞辱我，还是他是想要吓我，让我闭嘴？是不是？或者是这个意思？就要你别再讲了。我不知道，或者这是随便有一个人自己打一打就发给我的。
对，上面连稿子都没有删除，就对草稿还在，也没人盖上，没有官印啊，没有官印，没有官印啊。嗯，对，这个这样好吗？这个传出去的话，其实是贻笑大方啊。我们再怎么说，党虽然小，但是再怎么说，我们也是有党章的、啊，至少有个基本程序吧。对啊，对啊。哦，连基本程序都没有。然后我就写信给他，我现在原则上是这样子啦，哈，我没有说我马上就是退党哦，原则上我就是要等他很完整的走完程序，他一定要走完程序，他至少这个检举案他要先开会，台北市党部要开会，然后要给我再到中央委员会去，然后再给我一个资料，他给我的资料一定要很清楚，比如说有8件的检举函，他有说你可以这个。比如说回函说明你的、他说5天之内啊，陈述嘛，对不对？5天之内，哦 ，OK， 所以你会回函？没有，我要他我收到该有的，比如说这个是正式的，他是开会过的、审议过的，这样才有意，这样才对。对，以程序来说应该是这样吧？我这么不，所以现在的程序其实不符合，好奇怪哦，好奇怪哦，不是正常的程序。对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会让我很难过的是说，难道你真的是？这个大家外界都在笑话我们嘛？你说，那我身为一个党员，然后大家又都说我是什么创党党员，其实没有创党党员，本来其实也真的没有什么，可是今天被说成这样，那我就要真的很正式的呼吁，我们民众党不可以让人家看笑话，我们要照程序。你有感觉是党内有人想把你开闸吗？肯定有啦，已经做了动作啦，对，只是我不想猜是谁这样。那所以说你在看党的动作。如果也有后续动作的话，你最后才可能是你自行退党，是这样？不是，现在退党是这样子哦。我觉得要看他给我的资料是怎么样。如果他真的是要用开除我的这种动作的话，我就会用退党。为什么？我们家有4号跟5号嘛，5号是我先生啊。对，那你开除我留我先生，很奇怪。那他也没有理由找一个理由开除005嘛，所以我觉得这样，我跟我先生就一起退。你们4号、5号是联动就对了。对，OK， 同进退了哈。是啊。对，好，所以我们看民众党这个，面对柯文哲的危机呢，这个说明是完全苍白，但是呢，要处理创党党员，只是因为讲了实话，就速度这么快，要准备开闸吗？不会怎么看？这个民众党现在是到底是？是超有效率的，党的整个的纪律都在维持，还是说背后到底是谁在操控这一切嘞？知道柯文哲在里面可以看电视之后，今天开始我们来看看今天之前跟今天之后民众党的改变。对，看谁在那边这个狐假虎威，看谁在那边兴风作浪看谁是汲汲营营要这个护主心切。这个未来我想日子都会很明显的看得出来。不过柯文哲比较大的问题是。到底他出不出得来这件事情呢？就是说，刚刚在评论柯文哲的新闻这么大很多前辈提到，原因是因为他现在禁见，等到真的去关的时候就没有新闻了。刚刚在比较的那些什么翁山书记那些的，也是被关之后就没有新闻了，压的时候可能会有。那现在没有新闻的原因是因为那个就已经定验嘛，现在大家还不知道，所以吵来吵去。另外一方面，他真的有可能去遥控指挥民众党吗？现在？他的讯息透过律师出来，是不是？我现在听起来啦，因为这个跟传统受刑人的状况一样的，就是外面的讯息可以进去里面我们当兵的时候也可以看电视有的时候餐厅也会放嘛，看单位像这个他是在里面单方面接收讯息他只要没有把讯息丢出来，就没有串供的问题。那但是目前当然还是。以道德来讲，职业道德来讲，律师不可以带讯息啦。但是律师有没有带讯息，现在还是有一个问号在那边嘛，我们也不要去质疑他了，反正现在看起来就中规中矩。好，总之现在开始，民众党你们要赌一把，赌一把柯文哲会不会出来？民众党里面的意见会开始不一样。我如果是柯文哲出来，第一件事情问大家，不是怎么会5.7%？问题在哪里？要不要开一个检讨会？民众党调查委员会，由这个陈佩琪还是谁，我不知道，开一个调查委员会。5.7%谁造成的？怎么造成的？是惠荣姐造成的吗？